大家好，我是基德。之前上海疫情，工作室的小情侣月牙和小杨搬到一起隔离，现在感情岌岌可危，因为月牙大呼。本来小杨觉得无所谓啊，他也大呼，两个人睡着了，二重奏谁也吵不着谁。但真住一起了，才发现有问题。小杨有熬夜的习惯，等他上床呢，月牙正好演奏到高潮部分，中间时不时还猛停一下，很奇怪。小杨躺旁边呢，根本睡不着，还焦虑，生怕月牙哪次一口气没喘上来，人没了。于是就问我他该怎么办。今天这期视频就和大家好好聊聊打呼的原因、种类和危害，以及应对打呼该怎么办。首先，像小杨一样打呼声音不大、呼气也比较平稳的，大概率属于单纯打呼，问题不大。小杨打呼可能是睡眠不足导致一睡着，舌头和喉咙的肌肉呢就会过度放松。除此之外，打呼的原因还有胖爱喝酒扁桃体肿大鼻炎舌头的根部往后坠等等，反正就是因为各种原因呢，让你的上呼吸道变得狭窄了，气体在里面流通产生阻碍，发出呼噜的声音。而月牙打呼声音高亢，打着打着还会停一下。就很可能和他爱喝酒有关这种情况就需要注意一下，很可能上呼吸道出现了堵死的情况也就是睡眠呼吸暂停。睡眠呼吸暂停分3种，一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就是上呼吸道被堵住了；二是中枢性睡眠呼吸暂停，上呼吸道没堵住，但是控制呼吸的大脑中枢出了问题，比如中风没法给肌肉传指令让你呼吸了；三是混合性睡眠呼吸暂停，又有阻塞性又有中枢性，更麻烦。最常见的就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简称 OSA。柳叶刀上这篇多国联合发表的研究呢，分析了全球的 OSA 患病率，发现全球30岁到69岁的中年人中，大约有 9.36 亿人患 OSA， 中国有 1.76 亿人很夸张的数字了。我反复确认了几遍，但是一想想室友和父辈觉得倒也正常。OSA 患者的上呼吸道有时候会堵住短时间内没法呼吸，这时候你的身体呢会唤醒大脑救你，发指令让肌肉收缩，但你自己大概率感受不到所以有时候会惊醒，之后血压升高，心跳加快。如果一晚上这样重复很多次就有引起高血压、心理衰竭、血糖升高的风险，还可能会头痛。总的来说，让你晚上睡不香，白天总是非常疲倦慢慢耗着你。所以柳叶刀搞这个统计呢，主要是想提醒大家，患 OSA 的人很多，危害也不少，应该注意一下。如果你怀疑自己有 OSA， 可以先做个自测表，自测完还觉得有问题就可以考虑去医院做多导睡眠监测，医生会给你推到睡眠实验室，记录你睡眠时大脑和肌肉的活动，包括眼动呼吸心率血氧等情况，判断你是不是真的 OSA 了。 OSA 到什么程度2个字，相当专业。你要是知道自己打呼多年呼声隔墙可闻，一晚上还醒好几次，觉得连医院都不用去，肯定是严重 OSA， 想在家自行掐脉也可以用便携式的睡眠监测设备自测。那确诊 OSA 了应该怎么治呢？对症下药因为胖的就减肥，减10斤就能有效减少呼吸暂停的次数了。爱喝酒的人你就戒酒，小杨就打算把月牙的酒全带到公司充公。那扁桃体肿大、鼻炎这种就只能就医了。还有人轻中度的 OSA 呢，是因为他们下颌天生就小，或者舌根后坠，这种就得睡前戴牙套，就是这种睡觉时候把舌头或者下颌拉出来，不让他们堵住上呼吸道。这种专业的口腔矫治器呢，需要去牙医那里定制。大多数人的首选治疗方案还是持续气道正压通气疗法，简称 CPAP。说人话就是无创呼吸机，不用插管，戴个鼻罩或者口罩就行。用这篇睡眠呼吸暂停和心血管疾病论文中的话来说，无创呼吸机治疗打呼简直就是里程碑式的引入，是迄今为止治疗 OSA 最有效和最广泛使用的干预措施。那到底什么是持续气道正压通气疗法呢？首先大家深吸一口气感觉到胸腔扩张没有？这时候你体内的气压相对外界大气压是负压，大气压的空气就可以顺着鼻子进到你的肺里面，而你呼气的时候胸腔会收缩形成正压，气体就会跑出去。原理很简单OSA 不是上呼吸道被堵住了吗？那持续气道正压通气就一直给上呼吸道比外界更大的压力，也就是正压，能让被堵住的地方一直始终保持开放的状态，一举解决 OSA 的问题。这种只能给你一个正压的呼吸机叫单水平呼吸机，还有双水平呼吸机，在吸气的时候给你一个正压，呼气的时候给你一个稍小的正压，搞出一个压力差，这样它既有单水平呼吸机解决上呼吸道堵塞的能力压力差又能帮呼吸衰竭尘肺病和慢阻肺这些需要辅助呼吸的患者增强吸气力量和肺泡通气量，属于进阶产品。一般 OSA 患者呢用单水平呼吸机就够了。而且现在不管是单水平还是双水平呼吸机都出自动化版本了，机器会在你使用的过程中自动监测你呼吸的情况，判断你需要的气压，然后自动调节，给你刚好能通开上呼吸道的压力。大家近2年对呼吸机有了解，可能是新冠期间各种报道呼吸机紧缺的新闻。因为新冠期间很多研究都指出了 OSA 可能会加重新冠的症状。大家知道新冠病毒会在人体内引发细胞因子风暴，
影响肺功能，重症病人甚至会呼吸衰竭。OSA 既影响呼吸，又可能会加重炎症，给新冠症状疯狂叠 debuff。解决的办法是先用呼吸机对付 OSA， 再治疗新冠。但这不是最本质的原因啊！新冠疫情爆发，危重病人急需呼吸机解决呼吸衰竭的问题，但医院的插管呼吸机根本不够用。医生说可以用无创呼吸机先顶上。根据中国新冠专家组发表的《新冠病毒临床特征》的论文里面，在武汉疫情时期，32%需要重症监护的患者先用上了无创呼吸机。而这篇美国和意大利联合发表的新冠期间头罩式呼吸机使用回顾的文献，就说无创呼吸机对于救助病人确实有用，而且病毒传播风险很小，新冠期间可以考虑大规模使用。这才有了新冠期间各国不仅大规模采购医用的有创呼吸机，也急需无创呼吸机的报道。据东信证券整理的数据，疫情期间中国无创呼吸机年度供货量有16万，而国产品牌鱼业呢，一年就能供货14万，一天能生产400台。即使鱼业承载着高负荷的医院订单，在武汉疫情爆发期间，依然向武汉捐赠了200万元的无创呼吸机、制氧机和雾化器等各类呼吸产品。上海疫情期间，鱼业作为全国首批疫情防控重点物资保障单位，向上海输送制氧机、无创呼吸机、高流量湿化治疗仪、雾化仪、除颤监护仪、各类体温计共14万余件。鱼业也进军全球市场。2019年上半年，中国品牌海外出口家用呼吸机中，鱼业占比45%。2020年，鱼业向法国、德国、西班牙等68个国家输送无创呼吸机、制氧机、雾化器等30万台物资。当菲律宾人用着我们生产的额温仪，摩洛哥人用着我们的制氧机，当墨西哥、印度、越南、韩国、爱尔兰、意大利人都用上了我们的医疗设备，当他们的感染者因为这些医疗设备，最终不用去抢占 ICU， 我们就知道救死扶伤，感觉真不错，这条路走对了。